那我们应该在这边吗？还是怎样？可以啊。Hello， 我先学一下。呀，嗨嗨，有没有朋友进来了呀？我看到有一位朋友。好了，又到了我们每一个星期六，每一个星期六答应了大家，就是每个星期六三点到四点就要做一个直播。嗨，大家好，我是 Kangen Queen， 有没有朋友进来？有吗？好了，我要share一下。有没有朋友进来？沈俊明，哦，你是敏敏，嗨 ，Hello， Martin， 我是幸福的 Kangen Queen。好了，就是每一个星期六都答应大家，每一个星期六就是要做一场直播，答应大家，答应自己，讲到就要做到哈。OK。好，我先 share 一下哈，所以你们进来的朋友也帮我 share 一下好吗？等一下啊，今天我们除了要做这个一个小小的这个那个什么呢一个那个叫什么玻璃瓶示范，玻璃瓶示范，很特别的玻璃瓶示范。然后我还要表演做这个麻辣干锅哈，你们有吃过麻辣干锅吗？马丁有吃过麻辣干锅吗？等一下我要表演怎样煮麻辣干锅啊。OK， 等一下我 share 一下哈 ，share 一下，给我一下子啊。哎，等一下啊，我看一下怎么弄。那个萝莉是大姐的朋友。哦，有吗？有。我这边看不到，他有，有。萝莉是你说亲。哦，我这边看不到的。哦。啊，就可能有的时候是。就算我很喜欢用 iPad 大大。哦。很显那个电话。Hello。啊 ，Dennis 有讲有一个叫 Doris 哦，有哈。大姐的朋友。大姐的朋友。哦 ，OK。Hello。就装修了。做装修的呀、刚刚进来的朋友都帮我们 share 一下哈，答应了大家每一个星期六我们都会做一个短直播哈。今天我们要做一个，就用这个玻璃瓶做一个小示范，等一下啊。哎，怎么我去不到我这个？等一下啊，我看一下。什么东西去不到？因为我要去我自己，我不要去这边嘛，我要去我自己的，怎样去了啊？然后？对呀、然后？好，可以了哈。OK， 等一下啊。因为我这个 patch 啊，刚刚做的，所以没有什么人，然后就希望可以借用大家的贵手帮我 share 一下好吗？ share 是免费的。等一下我要做麻辣干锅，在做之前我们先做一个玻璃瓶的这个示范啊。 OK， 罗莉前两天刚刚生日耶， Happy Birthday 罗莉、Happy Birthday， Hello。哎，有没有新朋友？新朋友你就跟我 say hello 一下可以吗？ OK， 我们今天买了四个玻璃瓶，这个四个玻璃瓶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做什么？老板，我们要做什么？等一下呢，我们会做这个，用这个 paper clip 给大家看，我们正在这个玻璃瓶里面。那我们会每一天啊 update 在我们的 page，它的过程正在这个水里面，看一下正康根有没有生锈，或者正哪一个水有没有生锈。这个呢，就代表我们身体里面的内脏、
那么呢，放进去的水就代表我们每一天喝的水。那么假如这个 pepper clip 会生锈，就代表我们每一天喝的水在伤害我们哈。那么我们这个会每一天 update 在我们的 page， 然后呢，下个星期六的三点呢，也会给大家看到到底啊这个什么它的过程怎么样了哈，到底已经怎样了。所以呢，在这边呢，我们一会儿会准备一下，我们会把这个 sticker 贴在这边，然后我们也会写日期跟那个是什么水咯，好，给大家能够 follow up 看下去咯。OK， 反正每一个星期六啦，我们就先拍给大家看，就是每一个星期六，大家就可以看这个。但是我们 page 可以每一天 update 啦，那个照片啦。没有啊，你每一天拍啊、day one day two 这样啊。好，他老板只要每一天随便他哈、哦，因为什么呢？这一个 clip 啊，我有看到我的朋友啊，有的放了几年，正在我们家的水的这个 clip 啊，是不会生锈的啊。不过我先不要讲的这么快啦，我们今天就先做这个示范。这个 clip 我们是在我先洗这个一下啊，洗一下咯。因为这个全部是刚刚买的，我们就买了四个小瓶，一个就装普通水了，一个装自来水，一个装汽水 ，OK， 一个装这个啊，我们每天喝的这些 RO 瓶water， 一个喝放干跟 water，OK，、okay， 好。其实这个示范以前我们都有做过。可是不进去那一个瓶子，所以我们想，哎，今天再做多一次，然后也可以 keep。最近我看到我有朋友他们啊，除了做这个 clip 啊，他们也开始种东西来收了，种那个紫薯，对，那个也可以，之后我们再做啦。好，主要是给大家看看我们的水有多么神奇啊，你一般的水是不可能做得到的。其实我们都每天听到啊，这个喝水很重要哦，但是到底喝什么水呢？喝错水到底有没有副作用呢？到底有没有不好呢？不是喝水就对的，对不对？就很像运动不是每一个人都适合每一种运动的，哪一种运动是对的，哪一种运动是不对的，都有关键的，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就是要给大家这个尝试，而且呢，我们会不停的教大家怎么样好好用你们的康根机来做不同的东西，这样子呢，你们就会真正呢用到这台机的功能哈。那在这边我先跟它抹干一下，我准备一下。然后我们一个要放多少？放20只？可以啊，就 OK， 就你全部一样了哦。OK， 就你看得到吗？也看不到。啊，这样我移过来啊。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会太少吗？太少哈，再放放三十咯。好，放30了。好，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买的这个 clip 啦，哈，跟玻璃瓶，每一个放大概30只啦。这个示范很好玩的哦。哎，有康根机的你们啊，在家里也可以自己试啊。对对对，你们可以自己试的 ，OK。总之，你买这个玻璃瓶，每一个就大概放30个这样啦、啊、哦。你准备4个玻璃瓶，一个就是我们的水，一个就是 RO filter water， 然后另外一个是汽水，跟一个是。啊，就自来水 ，OK？ 你看一下，因为你要想象哦，如很多时候我们身体的器官你是看不到的，不过这个就好比我们的身体的器官，
你把它放在那边一段时间，你就看得到有什么恐怖的变化。20 OK 里面就是我们的肺啊，我们的肝啊，我们的心脏啊，五脏六腑，五脏六腑啦，哦 OK。 这个没有放，我们就麻烦潘跟 Queen 帮我们放一下哈。来，你们看一下他有没有好好算啊，你们帮我注意看一下他有没有做工啊。我是没有很认真算了，不过大概大概这样了啊。如果他没有认真，我要扣他工钱哦，你们帮我注意看一下。等一下啊。你看我讲扣工钱，他丢地板哦，你看。当然了。这样脾气这样坏的哦，你看。现在拜六还要做工哦。OK 了啊。OK 了。这样啊，这个我要你写，因为我的字很、okay. 很那个，一定很难写的。我觉得你就是自来水，第一个我们写 tap water 咯，就是 tap 啦，就写一个 tap 了，然后写力气咯。R O 然后什么什么这样啊 ？R O 咯，然后汽水咯，汽水就写。因为这个我们就买了这个要做 marking 这样啦，其实不是买了，这个是以前用的，到现在还没有用完。等一下。刚进来的朋友有帮我们 share 吗？啊，美丽姐进来了，要帮我们 share 哦。对。啊，帮帮我们哈，我们这个 channel 新的，所以我们呢还没有很多粉丝，那就靠你们了，你们就是支持我们的人，在这里再跟你们说声谢谢哈。那赶紧帮我们 share 去多多的地方啊。是的。因为我们呢会教大家朋友们啊，更多更多的方法，到底怎么样？好好用你的康根基哈，你的康根基，不管你是买了还没有买，你的妈妈家有，你的姐姐有，家有，还是谁有都好 ，take 他们进来，哦，这样子呢，我们就可以这个一起去学怎么样用这个基，这个讲没人分享，你学去 Facebook 就分享了，是啦，你飞去那个什么 community， 什么吹水站啊，那些就是分享了哦，那个我们讲。功德无量啊是你把健康带给不认识的人，然后你也是在积福了。 OK， 嗨，阿勇，我的老板，帅哥老板进来了。 OK， 刚刚进来的朋友哈，可以的话帮我们 share 一下，然后最重要的点击小铃铛关注我们。 OK， 我已经写好了 RO tap water Kangen 9.5 跟 soda。 OK， soda 就是汽水啊。哎，你没有写日期呀、啊？哦，对哦，今天几号？太大个了，这样就要写过了了。喂喂，今天几号？那个话，今天是十八。今天十八。哎呀，掉出来一句18。9月18，9/18，对对，没有错。刚进来的朋友，欢迎你们哈！我们今天呢，一下子呢，用这个四个瓶子哈，在这边有四个瓶子呢，我手上又拿了两个，对，里面呢就放了这些 paper clip， 看得到吗？哈 ，paper clip， 这个 paper clip 呢，就代表我们的五脏六腑哈。那么我们来看，我们人都知道，每一天都要喝水，每一天都要喝水，废话对不对？但是到底喝什么水有分别没？我们今天就是要做给大家看。而且呢，我们蒸了这个水过后啊，我们就会每一天在我们的 page update， 一个呢会在康根 Queen 那边，一个会在我康根西夫这边，每一天哈 daily 的 update 啊，我们 daily 的 update， 然后下个星期六3点的 live 呢，就给大家看到底怎么样了。那么我们每一天 update 呢，你们大家也会看到它的进展了，好不好？ OK， 那我们就开始先弄第一个哈。哎，918是什么车了啊？918 Porsche 吧。Ferrari 有一个什么呢？9什么呢？是吗？我也不是很清楚哦。啊，汉慧，你讲918是不是你要买918了？OK， 我已经写了，刚才我忘记写日期，好，日期也写了，今天是9月18号啊，有 RO tap water Kangen 9.5跟 soda， 我们就把它粘在这些瓶子上，我觉得粘在上面嘛比较好哈、哦。你在上面很难拍照哦。Oh, okay. 是啊，你要 update 吗 ？OK。我看到还有剩不多啊，我就倒完它全部。全部。我全部放进去啊！对不起啊，给我一点时间啊。
哎，你的电话是不是没有弄到？因为可以进 WhatsApp 那些。哦，是咯。是哦，不然等一下人家打来。哦，对，我就记得好像918有一种车。Porsche 啦，没有错。啊，因为我是那种比较不会了解车的啦，我好像听过什么918 Porsche 还是什么这样。OK。我把它分完去啊，对，反正阿浪阿浪了。是。分完它。OK， 大概看那了，大概诶这边好像比较少。OK，I got I got啦哈。然后想象一下哦，这个 clip 啊，就是你们身体的五脏六腑啊。我们现在就要放水了。OK， 在这边我想问一下，有谁在家里是喝这个自来水的，在楼下 comment 一下。我绝对没有权利批评你这样子做是对还是错，不过你自己来看一下这个 experiment 啦，好，你自己来看一下这个 experiment， 这个 tap water 你有煮没有煮啊都是一样的， OK， 煮只是细菌跟没有细菌的分别而已，里面的药物啦，里面这个水氧化不氧化啦，酸性不酸性啦，都是还是一样的， OK， 所以接下来第一个我就放 tap water 进去。Tap water 华语叫做自来水啊， OK， 差不多满就可以了啦哈、啊。对，因为为什么我们选择这个是玻璃瓶啊？等一下哦、OK， OK， 我们选择玻璃瓶主要的原因是它可以密封啊，它我们盖起来我们不会再开哈，这个就是啊我们要放整年下去来观察的啊， OK， 就很像并不是一天生的。啊，它是累积的，所以我们要慢慢观察。今天我们只是做了，全部放这边啊，然后每一天可能每两天我们就拍照，慢慢给大家看哈，有什么分别。这个是 tap water 啊， tap water 对，拿着，给、okay ，我就粘了这个 sticker 上去了啊。tap water， 如果你们家里啊有 kangen water 的，哎，做起来啊，这样子啊，你的孩子他们每一天看，哎呦，原来喝这个水。喝汽水，喝什么水是这样的，所以他们就会怕。OK， 好，第一个 tap water。OK， 放边先。第二个，可是我感觉我做到有点不美，应该要这样放。我看一下，不是你做。还是我转这个咯，转上面就好了吧，不用放下面啊。不能，它已经很紧了。好、哦，做新的贴纸了。OK， 不，很好。OK， 来，好，第二个呢，我们就是用 drinking water。其实我不是针对这个牌子啊。就注意看啊，这边写 reverse osmosis， reverse osmosis 就是逆渗透水 RO 水哈。其实不管它什么牌子 ，RO 就是 RO 一样的哈。而且你们看，这个是纯新的，纯新的哈。我开给你们看啊，这个是纯新的。来，我们看啊，注意看啊，看一下有没有听到那个声音啊？啊，有看到吗？是纯新的。有听到吗？有听到的。写一下111好吗？来，朋友们、是不是你们很常在外面也是去外面买这些瓶装水，那么偶尔喝没什么，偶尔喝没什么的，对不对？对。但是就很像啊、炸鸡，我偶尔吃炸鸡有问题吗？没有问题。对。每天吃呢？你自己想，不用我讲 ，OK？ 所以呢，这个呢是 RO 水啊，我不管你是自己家里装 RO 水机的，还是你去巴萨买的。到后来是一样的、哦、我们现在跟它贴满先，然后呢我们跟它盖起来。 OK， 密封啊，你帮我拿一下，我要粘。这个是 RO 是吧？对， okay, RO 水。好，OK， RO 水啊。 OK， 好，那我们呢下个礼拜呢我们就做一个示范给大家看啊，为什么那个水啊，下个礼拜你就看到了，为什么那个水会变那样，那个铁钉会，不是铁钉 paper clip 啊，会变怎样去，下个礼拜我就告诉你为什么你喝那种水会这样。所以呢这个呢就一样的这么多，我保留不用它哈，我保留不用它，你们下个礼拜会看到同一瓶的水， OK， 同一瓶的水我就放起来了啊。Okay. 啊 ，marking 一下 ，marking 一下啊，我跟他 marking 一下。marking 918开的。啊。918开的啊，下礼拜再用。Okay, 好，放起来。
下一个就到汽水了。也要开一下吗？要喝汽水吗？OK， 这个是旧的还是新的？我不确定，这个应该开过。开过的、啊、，OK。OK， 这个是大家都爱喝的汽水哈，跟牌子无关啊，我没有针对这个牌子啊，这个汽水就是汽水。简单讲呢，这个我们讲碳水饮料啊，里面呢很高的二氧化碳。来，线上的朋友们，我问你们一个题目啦，我们每一天24小时都在做一件事是什么？你头脑有没有想它都在做的？就是呼吸，对不对？呼吸你是吸进去什么？氧气。你吐气的时候是不是二氧化碳？你的身体不要二氧化碳，你又给你身体喝二氧化碳，你自己去想了哈。那我现在放进去，OK， 来，我跟它盖起来。来贴一下，我们就来看一下哈。Soda、这个重症了 soda 哈。Okay. 那我们没有针对这个牌子啊，我们用这个，因为颜色透明哈。对，比较容易看。第三 ，OK。OK， 来看到了哈，来我又放这边 ，tap RO soda，OK，、okay, 好 ，Drake， 是谁也爱喝这个啊？在线上跟我们讲一下。俊明讲他想要喝，你要喝哈，下一次我买给你啊。OK， 好，俊明，你下次跟 Dennis Clay 吗？你看到我咧要叫吗？嘴巴要甜呢，你嘴巴没有甜，哪里会记得买给你 ？OK， 好，最后一个就是用 Kangen Water 9.5 啊，就是我们有 Kangen 在家的。你要装 Beauty Water 吗？有要装吗？不用了，你要装吗？没有啊，哦，没有，这样我就装了。Oh, OK。其实我每一次啊装喝康根瓦德的时候，楼上的 host 出来这个就是康根瓦德，那么楼下出来的哈，看得到哈，看得到吗？啊，看得到。看得到。楼下出来的这个管呢，就是啊 Beauty Water 美容水，不是拿来喝的啊，这个呢是拿来给你洗脸 good 的，给你冲头烂头发画画的，知道吗？啊，不要再跟我讲你喝 Beauty Water 没有效啊。 OK， 现在我就开康根 Water 给你们听、okay. 听到吗？康根 Water 9.5 OK， 来我们就装。你看啊，我们的水力啊是很大的，所以你们在家、啊、拿水什么你们都不用觉得很麻烦，就是直接开直接拿直接喝。 OK， 好，盖起来后我们就看得到里面满满的抗氧化吗？是，盖起来后呢我们就不会再开这些瓶子了。 OK， 等一下啊，你看这个 Beauty Water 拿来装起来，不要浪费。 OK， 我们粘好了啊，这个就等于女生的 Toner。 你们知道 Toner 一瓶多少钱吗？如果这样大瓶啊，我看500块要吧，现在我的家免费呀、啊。像我自己呢，以前我涂呢是很省用的哦，就是只有涂脸啊，现在全身因为是不用钱的。 OK， 家里有 Kangen Water 的，你们不要以为只是喝而已，很多东西可以用，你看连脚都可以喷，脚都可以换。 OK， 好，这样我们因为你们是不是有看到主题讲今天我要煮麻辣干锅，有吗？你们想不想吃麻辣干锅？OK， 我看到有一些新朋友，刚刚进来的朋友，可以的话帮我们 share 一下这一个 video 哈，这个 video share 的话是免费的哈。OK， 因为我们这个 Kangen Queen 啊，这个 FB page 还很新，需要到大家的力量帮我们 share 一下哈。OK， 我做了这个四个瓶子的示范。这个示范呢，它不是现在就有结果的 ，OK？ 就很像我们人啊，我们每一天，然后吃东西啊，吃油炸啊，吃不好的食物啊，喝不对的水啊，啊，什么都好，它不是明天马上生病的，它是累积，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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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所以每次人家讲一发现到哦癌症第四期，一发现到已经什么末期，因为这些东西都是慢慢的 ，OK？
那这四瓶水呢，我们会做下去，就是我们不会再开了啊，不会再开了 ，OK？ 我们就会放着，每一个星期六给大家，很像可以静静的看啊，它发生了什么变化啊？这样子的话，你们也可以陪着我们一起见证。然后有家里有这个水的呢，你们也可以自己做起来。为什么呢？你们可以让你们自己的孩子看，哎呦，原来喝汽水会这样，哎呦，原来喝这个tap water 自来水没有煮啊，这样子直接喝会这样哦，原来喝 Kangen water 还是一样啊，这个就是它的变化。不过我们嘴巴讲是没有用的，要用行动啊，示范做给大家看。 Sylvia 讲想哦Sylvia 讲想什么？想吃火锅，想吃火锅哈，麻辣干锅哈。 OK，好，这个示范就到一段落，现在要开始示范我的厨艺了。OK， 好，我们就直接进入我的小小的厨房，给大家展示厨艺啊！麻辣啊，讲对，想吃麻辣。OK， 好，我东西是还没有准备的哈，我就等一下要放这，现在先在这边啊。啊，可以，等一下你跟我讲啊，一下子啊。OK。我觉得因为我的地方有一点小 OK， 我的东西已经准备了，要煮麻辣干锅第一件事情要准备什么？一定要有麻辣调味料，对吗？啊，我觉得我个人吃到今天我有买过蛮多牌子的啦，海底捞对我来讲我觉得是比较好吃够味 OK。如果你们喜欢麻辣哈，再加麻的话呢，你可以买这个啊，这个是我家必备的麻椒 OK。 这个我每次煮的话我都会炒麻椒先，然后炒肉啊什么，最后才放这个麻辣，所以麻椒很重要，如果你要加麻哈 OK。 Dennis 你可以你可以帮我，因为我要做东西，因为不然照不到啊。OK， 然后要怎样做啊？因为可以照到啊，就是我开始要讲我准备什么吧。OK， 这样子因为我东西还没有准备啦。我觉得你应该这，因为这样子很难，我就翻过来了。哦，意思说我过去那边，然后就这样照了，是啊，比较好，比较容易。这样子哈。怎么讲？我不明白。要不要是直接你这样拿？哦，用手。啊，用手了，不然呢？你人家解释不到他的东西吧？等一下啊，我转那个方向一下。OK， 你要 zoom 进吗？我都会去买这种这种比较好的肉啦，因为什么？它的质感比较好吃。啊，我这个昨天是在如果美里的朋友啦，我是在 New Walmart 买的，这个是比较厚的啊。OK， 我有两种，这种是 bacon 型薄的，这个猪肉啊 bacon 型薄的。OK， 这个是我刚才已经切了的这个 broccoli， 我都没吃。哎，它在 cleaning。OK， cleaning 的时候就是给它 clean 啊，因为我们的水用到一段时间它就会自动 cleaning。 OK， clean 的时候你就自动给它 clean 啊。对，要给它 clean 哈，记得听到滴滴响，像这样滴滴响啊，就是不可以喝啊。那等到多久呢？等到它滴滴响完呢，它变回 Kangen water 那个字。假如你家里是用501或者 K8 啊，变成这个 strong Kangen 就可以了咯。 OK，双糖根它，你摸到它滑滑，摸到它滑滑就可以开始用了。OK， 我每次呢就是用双糖根的时候啊，我都会把下面的水就是 SD 装起来哈，因为现在这个病毒也是很严重，好，我们都会把它装起来，来自己杀菌咯。出门我们也会带着，就是给它杀菌，我就上下都会装。OK。上面就是装来洗蔬菜水果的农药咯，下面呢下喉出来的呢，这个灰色喉下喉啊，
这个灰色虾喉呢，就是拿来做这个消毒、消毒杀菌的。OK， 像肉呢，我也是会蒸过的，肉类、海鲜我都会蒸过。这个是那个clam 啊 ，ham。喜欢吃 clam 吗 ？Sea ham。这边有谁喜欢吃 sea ham 的？来，在楼下刷一排出来给我看一下，有谁喜欢吃 sea ham 的 ？OK， 我也是这样子洗一下了哈。OK， 这个 sea ham 用 11.5 啊，可以去腥保鲜。然后我每一个会大概蒸个几分钟，然后还有肉。我跟你们讲哦，如果你们哈，这个猪肉不管什么肉都好啦，只要你有蒸过 11.5 啊，我 guarantee 你不会超重。 OK， 啥？有想吃吗？对呀、啊，大家有人想吃了没有？啊，有想吃吗？你想啊，我把它倒出来先。我会用两种肉哈，因为为什么？我比较喜欢口感。OK。一样的，对对对，只能够线上这边看着吃而已。对，我也是全部会蒸过这个松坎根几分钟哈。你就要做两包还是这个肉还要吗？还是这样够了？应该还要吧？还要哦。OK， 全部我都是拿来蒸过的哈。在这边你们有没有用看根基的朋友，你们每一次洗蔬菜水果还有洗肉有没有和我们一样呢？有没有也是有用这个 strong 看根跟 strong acid 来洗你的蔬菜水果和肉呢？来在楼下跟我们分享一下。哎 by the way， 你们是用什么 model 呢？你们也是一样用这台501吗？还是你们是用 K8 的？还是你们是用 junior 的？还是你们是用 super 501？好，分享给我们看看一下哈。等一下，太油了，等一下。OK， 可以。啊，这个就是501啊，修彪用501的，很棒很棒。修彪，你501是在家里用还是在美容院用的？如果你们要装 strong ACD 啊，最好用这种不透光的瓶子哈。用这种不透光的瓶子呢，这样那个强酸水、消毒水呢，就会耐比较久哈。好，尽量用这种不透光的。哇，修彪很棒哦！修彪在这个美容院也有水机，在家里也有用水机。这样，修彪，你的美容院他们有没有用美容水来洗脸呢？有没有用美容水洗脸呢？如果有的话啊，这个你的客人就会看到不同的效果哈、哦。对，如果你像你们这种等一下我手太油了，我要来这边。我帮你转这个啊，用提醒而已哈。OK， 帮客户洗脸一流，哇，很开心听到，很开心听到。像啊，你们家啦，外不是美容院或者家里都好，如果你们有用那种粉状的那个 mask powder 啊，对不对？粉状的 mask powder， 你就这样勾它，你用 beauty water， 我跟你讲，你拆下来那个感觉完全不同，因为我以前是用普通水，就是过滤水，然后我换成 beauty water 后完全不同，可以试试啊！你美容院可以这样子做，都是用 beauty water 搅那个 mask 来给客人敷。修彪讲他三间都有用啊，哇！哦，修彪你有几间美容院呐、啊？在天哇，太棒了，斯拉欧是吗？很像。来什么名讲一下？哎，对对对对，打广告一下，介绍大家你的美容院名叫什么？以后有 KO 的朋友啊，你可以去那边试啊。其实我自己每个月都会去美容院，只是这一两年都很少了啦，因为疫情嘛，也没有，都是在家自己做咯，所以我每次会买一些paper mask 啊，或者粉状的，我自己裹咯，或者用 Ucon 咯，就是那个姜黄就是一个礼拜我都会做两次啦，大概是这样子 ，OK。我的麻辣干锅哈是
很简单的，因为我很喜欢吃肉，所以肉的话我是准备比较多肉的，然后就会准备一些 broccoli 啦，啊，这些肉 ，OK， 然后 broccoli 啊，我们是很简单的啦，然后就啊加工咯一些小小的这种啊垃圾食物，然后 mushroom 跟这个豆根啊，我们是会去买这样子的豆根啊，这样子的 ，OK， 因为它炒出来比较好吃。他的美容院叫 Jinmei Beauty Skincare， 那么在舍兰莪的朋友哈、哦，来去这个 Jinmei Beauty 洗脸啦、啊。哦 ，Kenny 听进来了 ，Hello Kenny， 下午好啊。那有在雪兰莪的朋友哈，去 Sylvia 这边呢试试看 Jinmei Beauty Skincare。啊，他最喜欢的东西出场了，出来了。这个是最重要的关键啊！有在 PJ 把身，还有班定，好、哦，有在 PJ 把身，还有班定。如果你们啊喜欢洗脸的，来去支持一下我们的 Sylvia。伊娃心讲肚子饿了，肚子饿了哈，肚子饿买东西吃啦。不客气，小编。Okay, 我觉得可以放假了，我就要开始那边炒。啊、oh, ，OK。我转回来一下哈。这样 OK 吗？都 OK 了。OK， 好。因为那个 broccoli 不是它很硬，所以每次我们都会用这个热水哈，先给它烫过一下子哈，然后才一起炒 ，OK？ 要什么先？啊，没有，等一下，你要跟他们讲话先吗？啊 ，OK。什么？我不耐等煮面了，厉害咯，羡慕咯，妒忌咯。每次都是煮面，哎，我跟你们讲啊，你们这边有谁认识这个伊娃星的吗？他吃面吃不肥的哦，很讨厌看到他哦。你们会讨厌这样的人吗？啊，会讨厌的话，你在楼下写讨厌讨厌讨厌。我真的很佩服、妒忌、羡慕、妒忌恨啊，羡慕、妒忌恨，真的，为什么吃不会肥的，真的是气死人啊，对不对？哎呀，真的是啊，休不要讲什么。我要去吃我煮的什么啊？糖水了，哇，哎，对，如果你们是在板丁 area 的啊，我跟你讲啊，修边不只懂得帮你做美容美美咕咕的啊，修边呢，他还是很厉害做饺子的哦。如果有喜欢吃饺子的朋友啊，现在可以去加这个修边，在那边你们看到修边吗？他呢？会做这个饺子，而且他有卖的哈，你们可以去跟他 order 哈，可以去跟他 order 哈。一般讲什么不可以了，要 control 了，哎，少来啦，很懒惰听啊，越吃越瘦啊，怎样 control 什么鬼？哦，对，我要跟他。哇，休不要讲，他用 9.5 康根瓦的水煮的哦。OK， 我刚才忘记把我的东西拿出来，我想，哎，怎么我的麻辣干锅这样少东西的？其实我昨天已经准备了的，这个猪肉丸，放哪一个碗呢？哦，可以。这个猪肉丸呢，是从我店拿回来的。是要大大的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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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一个碗哦，普通的碗。这样？啊、对对对 ，OK， 好。我昨天我想，哎，不可能这样少，我忘记去。好，这个猪肉丸是在海南咖啡馆，我们店自己做的，然后我就昨天去。啊，偷了一些回来，然后我在这里要跟大家讲，这个虾呢是我在一个月前买的 ，OK， 这边跟大家分享啊，如果你买海鲜啊、鱼类什么啊，你要它保鲜的话啊，不管你买多久啊，只要你保鲜做得好，你煮的时候它永远就像，很像新鲜这样好吃。要怎么保鲜呢？我每次买回来的这些，哎，你开火了哈，等下啊、哦。没有嘞，我没有要东西哦。Okay. 每一次买回来的海鲜呢，
我都会用 11.5 先蒸过，然后洗了后呢，我会用这个 container 蒸 11.5， 然后直接就打冰，直接打冰进去，就是放在冰橱了，就是冷冻。然后你们可以看这个是冷冻的，我等一下洗捞一下，等一下也可以直接炒。不可以，我哦这些我在后面应该听过了的。刚才的。要我做吗？没有。OK。现在大家都已经很常出去了吗？你们都很常去外面了吗？还是大家还在家里？哎，线上的你们都已经打第二针了吗？做什么？我看到现在呀，有人开始打第三针了，是怎样哦？有谁会知道这个第三针是怎样一回事啊？是这个政府会通知我们去打第三针啊，还是我们自己想打第三针就可以去打？到底是怎样一回事哦？在这边有谁知道的，可不可以在楼下给我们分享一下哦？因为我看到哎，这么 Facebook 这样多朋友已经开始打第三针了哦，你们有看到这样的东西吗？我很好奇哦，为什么会有打第三针？可能是 booster 是吗？不过如果你们会知道的话，哎，在楼下也 comment 给我们了解一下，或者你自己有打第三针了，也可以给我知道哦。那或者呢，你们也打了两针呢，也可以在楼下 comment 一下啊。我们很庆幸啦，我们都已经打完了这个两针。啊，那个，但是其实我们也是没有，还是很大部分时间都在家里啦。所以呢，非常谢谢你们啊，进来我们的 live 陪我们过这个时间哈、哦。不然呢、啊，真的不知道要做些什么，有时候啊哈、哦。我看一下讲什么，还要打第三针？是啊，一般你没有看到吗 ？Facebook 很多人去打第三针了哦。我就很奇怪，为什么很多人有 dose three 了这样子啊？不过不要紧啦。最重要大家平安安全啦、啊、管他打第三针也不要紧啦，最重要大家都平安。那其实这个啊、身边如果还有朋友还没有打疫苗，哎，真的要赶紧去注册去打一下哈、哦、好，这个要保护大家，保护一家人，对不对？好，那我们的这个什么啊、政府呢也决定了要和病毒共存，这个怎么说，整个市场也开放。其实我轮不到我讲对还是错啦，但是我也想一下，不然怎样呢、哦啊、每一个经济也不能跑、啊、大家的这个什么工人啊租金啊什么都要钱嘛，对不对？所以如果我们没有用一个这个没有慢慢用一些比较安全的 SOP 啊、哦、慢慢跟病毒共存啊、哦、大家都打疫苗啊，生活还是要继续的嘛，不可能我们五年都关在家里嘛，除非什么东西都不用还啊、哦、什么东西都不用吃，什么都费用都不用啊，那个随便啦、啊、对不对？但可惜不是这样嘛，对不对、哦、所以呢在这边如果说大家呢还没有打了两针，哎，赶紧去打哈，一定要保护自己和一家人，对不对？最重要先生存下来哈、哦、最重要先生存下来哈。那么在这边我看一下它的这个啊、水要滚了没有啊？我看一下啊。你先放薄荷粒进去。可以，我先把它放。我不会煮啊，我只会做这个助理啊，哦，所以你们不要以为是我煮的啊，我只是来客串而已啊。啊，放进去 ，OK。要杀多久？大概几分钟。几分钟就可以了哈、啊。要可以盖起来了吗？OK， 你看我这么小的东西都要问啊，你们就知道我其实不会煮的哈、哦，不要笑我啊，不要有人在那边笑我啊，哼，我知道你们很厉害，不要笑我啊。来，我看一下写什么，对对对，平安快乐是哎安什么？平安喜乐哦 ，OK， 对，没有错，应该要这样的。来，下一个我要做什么？现在？一下子啊。OK， 好的，可以。OK。反正呢，现在我的肉该蒸了 11.5 嘛，对吗？对。OK。蒸了后呢？蒸了后，我就给它捞干。对。我每次就是这样啦，哦，直接给它捞干、沥干的啦。你们不要吓到我，两个人的分量这样多。OK， 好，我们要给它沥干嘛，不然等一下那个
那个水会喷嘛，对不对？我的虾也是已经蒸了11.5的了啊。其实啊，这个麻辣干锅不是，你炒的这个顺序也是很重要的。OK， 我差不多要烤了。等一下，这一个也，我叫你帮我拿虾的时候，你帮我沥干啊。沥干啊 ，OK， 现在还没有，现在没有。Sylvia、okay. 讲他以为5-6个人吃的。Sylvia 我的身材就是3-4个人了啊。OK， 好。哪一个先？没有没有，这个干个，这个已经干了吗？沥干了啊，那个也要沥，可以不可以？好、oh, ，OK。沥干了我就放进去了。可以。可以沥干。好的。哎，这个疫情啊，真的把很多人变成厨师去哈、哦，哎，厨神啊，不是厨师而已啊，厨神啊，我不会啦，我只能够做小助理啦。OK， 因为我们要全部沥干它，不然等一下，哎，没有，我就是另外放的、啊。哦，另外放。因为这个肉厚要先炒。哦。啊， okay. 所以我跟你讲，炒东西，你看不会炒的人就是这样哦，会炒的他会分出来炒，不然口感就不一样。他要生气了。OK。好，把回来这边啊！我已经有，好 ，OK。首先要怎样煮出一个好吃的这个那个 broccoli 啊？一下子煮好，对，给 broccoli 给它软，我们就可以拿出来了 ，OK？ 给我过啊！给。他去帮我拿出来哈，因为我跟你讲啊，一边直播一边讲啊，真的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啊，一边在做。OK， 我是很少这样子啊，不过我会尽量的去适应自己，因为接下来还要做很多东西给大家看，给大家试吃的。OK， 给他这个锅呢热了就放油了啊，我们通常会选这个 olive oil 啦，哈、哦。OK。因为我认识我的朋友，应该你们都知道，我们现在都在 keto diet 嘛，所以啊，给你们一个好消息， keto diet 是可以吃这个的。因为什么？它的这个卡路就是、啊、不是卡路里，碳水化合物很低。OK， 刚才我跟你们讲，这一个一定是我的必备。首先我要先炒这个麻椒，给它再拿咯。Okay， 炒完了啦哈，太远嘞，line不好哎。是吗？刚才不会嘞。哦、OK， 下麻椒。有嘞，有 WiFi 有。OK 哈。因为这一个肉呢，它比较厚，因为我选了两种肉，一个是厚，一个是 bacon， 所以我会先炒过一轮这个。要开那个吗？对，可是开了小面那个。哦，对。OK， 我会给它炒过先，因为这个肉没有这样快熟哈。那里面有点软。啊 ，OK。没有，还好有他可以帮我做一点东西。OK， 这个麻辣干锅呢，它一份里面，你再有两包，我没有错的话，是吗？还是一包？对，它是有两份的。我在想要放一份还是两份？那我们也煮这样多，要放一份还是两份？两份哪、啊、这么多啊？是吗？像我这边有这样多肉，我就直接放两份了。这个肉我会给它先炸一点，脆一点点啊。你们有在家自己煮麻辣干锅的吗？
准备晚餐了吧？没有啊，我现在午餐也一起准备，下午不敢吃啊，因为今晚等一下要吃这样多东西，我就一次过吃了咯。对，好，我去等整包，我先倒一包啦，倒一包先看。所以现在你看啊，有这些包装的东西啊，是很容易的，然后我们又很方便。想吃啊，随时都可以做。OK， 这个是厚片的三层肉，我先给它炒煮，给它熟一下先哈。给你们看啊，我会给它先焖过，给它煮。给它煮一下子，然后我再拿起来，再进其他的东西。啊，我觉得不用拿起来了，应该一次过可以炒其他的了。肉是最关键的啦，因为怕不熟嘛，所以一定要一点时间嘛，对不对 ？OK。薄肉了，薄肉跟那个 clam 进，哇，这很多肉哎！因为我是喜欢吃肉的人啦，所以我就每次会放很多肉。所以给它弄一下子啦，我觉得应该要放到两包，太少了。Okay. 所以你们可以看哦，如果觉得太少，就直接下两包调味料啦。如果你们是小吃的话，先不要讲，真的很多。小，有点辣。因为修边很瘦嘛，食量很小。如果小吃的人，可能你没有煮这样多，你就是一包咯，另外一包你就放冰橱咯。Oh my god！ 要什么？我的这个烫，我关掉，我没有注意到。哦 ，OK， 不要紧，等一下我才弄。好，等一下才弄啊。你快有嗅到有味道。对。所以我就每次很佩服这些直播的人哦，又可以一边煮一边讲哦。我是不能哦，我是一心不能二用的那种人。OK， 我每次煮了后，这个肉哈，我会给它拿出来，然后我炒那些菜，最后一轮再下，很像很好吃的样子。吃是肯定好吃的啦。我这个肉要给它煮一下子。要什么？这样啦，我不懂，有的人的做法不是像我这样子啦，
个人有个人的煮法啦。总之煮到可以吃就是最关键的了。最重要的用 strong 汤跟洗掉农药。对。你刚才跟我讲要放多一包，我真的觉得那个肉很多哎。你现在可以吃几次了？宵夜啊。OK。你帮我剪一下这个辣椒干。啊，你看着。可是我看到西马、啊、很多店啊，小孩子都已经可以出来了哦。是没？对呀、啊。是吗？西马是不是很多店小孩子都可以出来了的？是吗，薯条？因为我看到我的朋友啊，他们都带孩子去吃的。是有几岁的分别还是都可以？你看有的 ，OK， 好，现在我就会放这个辣椒干。进去给它炒了啊，我的肉是大概煮了差不多熟了，我就把这个其实我们也看不到这个辣椒干进去炒，给它炸一下啊。不好意思啊，我们这个还没有很专业，所以各位看不到看不到啊。这样子它会比较入味咯，我每次是会这样子做，肉熟了我拿出来这个辣椒我就给它炸炸一下子，然后我要的菜啊什么啊全部我就好把它放下了。哇，很辣！真的很辣。你讲又煮什么好料 ？Hello， 韩美鱼你，我煮麻辣干锅。OK， 刚刚进来的朋友啊，可以的话帮我分享一下好吗？以后要叫这个鱼分享海南菜。对，鱼是苏皮。我跟你讲，我讲到有点喉咙痛了，我拿水给你。对对对。哎，所以。咦，我在煮麻辣干锅。我的肉啊，刚才已经弄好了，我现在就开始。等一下，喝水先。哇，你们听到那个声音吗？叽里喳啦，叽里喳啦，很香哦，我都流屁了咯。Okay. 你知道康跟 Queen 特地买这个新的这个叫什么锅？这个锅还是 pan 啊？特地为了要煮给你们一起吃最好吃的哈、哦，不过用眼睛吃啦。还要水吗？要。啊、oh, ，OK， 我去拿水一下。对。哇，喉咙痛，越讲话讲到喉咙痛。放进去哈。啊对 ，OK， 因为菜那边我会放一点盐呐、啊，然后给它调味。可以拿来 mix 啊，那个咸啊，就是这样 mix 啊。康跟 Queen 喉咙痛啊，我进来一下子啊，不好意思啊，换人一下啊。呛到你们不要看到换人掉线去啊，
它抛出去呀、啊。啊，可以啦，这样简单一下我也会啦。我这样手乱乱做一下，不会弄不好吃去啦哈、哦。好、哦，你们说是不是？好了，差不多啦，我就下这个虾了咯。想吃吗？上面顶到。你吗？想吃吗？虾做什么要最后一个进呢？因为这样子它不会这样快硬掉吗、哦、虾是很快熟的东西。 OK， 然后等一下再加回肉啦。对，就可以了。这个呢，这个也是最后的，因为我觉得太多了，我不敢说要不要进了。放进去了，会太多吗？不会了。这样要拿来炸锅一下。这样子无油炸锅、哦、OK、啊、这个无油炸锅我会哦，你看啊，这个我会哦，里面有好料了、啊、这个我会哦。哎呦，里面又有好料了，哇塞，你看要几分钟啊，这个我有炸锅我就会啦。那个已经好了，可以拿出来，整个拿出来、啊、OK， 等一下我拿一个盘一下啊。我虽然不会煮东西啦，我有炸锅我会压啦，你们也会压是不是？我也懂你们很厉害的，给你们看一下，原来这边里面还有藏一个好料。哎呦，哎呦，碎了啦。嗯，这个是腊肠。哇，太好吃了，太好吃了，太好吃了，中央的哦。嗯，不得了不得了。 Desmond 讲，哎， Peter 讲什么？我的发型很帅，哎呀，我就是一直在等人家讲啊，终于有人讲了，谢谢你啊，彼得。开玩笑，开玩笑，要放一个这个、啊？对啊。OK， 啊，因为 Ken 跟 Queen 有很多 SOP 的啊，没有跟 SOP， 做嘛哦，我跟你们讲，要跟 SOP 的。啊，先放这个啊，锡纸哈 ，Aluminium foil。先放 aluminium foil， 然后放这个肉进去，要压几分钟呢？五分钟就好了。五分钟啊，200度啊？对。啊，这个我就会煮，你看啊，我压给你们看啊。啊，这个我就会啊，200度了，1、2、3、4、5 ，and start。哈哈，这样的煮我就会，其实现在煮东西会比以前方便多了哈。自己做的吗？哦，这个肉丸是 Jenny 的店做的，对对啊 ，Jenny 的 recipe， 哎 ，Jenny 的 recipe 来的。OK， 你们可以看啊，这个虾呢，我已经，你看它已经红色这样了，啊，金，太香。OK， 因为可能我的厨房哈、啊、有一点点比较没有 line，OK，、okay? 啊，你们看一下，我给那个 zoom in 看。我不能，因为顶到。哦啊，我换那个老布朗一下子啊，给我一下啊。OK。然后呢，最后呢，你看啊，它差不多了，我的肉全部我就再倒回去了。哇，然后这个可以做很多人哎。哇，这个要吃很多人现在。哎，这个我觉得比那个 Meat Valley 的那一间叫什么、啊、Meat Valley 那一间叫什么、哦、我忘记名字了，那个也是这个麻辣烫了，我觉得比那个更香哦。哇，哎呦，我现在后悔我没有放一点 Keto 面了，没有准备一点 Keto 面。对呀、啊，我其实就是想到我忘记放那个，哇呀，要放了 keto 面才爽哦！这边有谁也跟我一样做 keto 的吗？哇，这个看了都爽哦，爽吗大家？哇，你看那个烟，呼，哇，有没有流口水？
如果有流口水的人 comment 一下，流口水，流口水，流口水呀、啊！你准备什么？哦，魔芋呀、啊！哇，这个最重要了，这个要放进去，这个重要了，这个，这个魔芋忘记放。所以呢，我跟你讲，我就不能一心二用的人。Kenny 也是想吃了，哈哈哈哈啊，Sylvia 也是流口水了。Okay. 这个好料咯，这个麻辣烫没有哪里可以没有这个东西。哇，你看康根 Queen 啊，果然什么都要用这个 Strong 康根来洗哈、哦。因为我已经习惯了，我所有的东西都会这样子洗过了。哎，我跟你们讲哦，以前啊，我们没有用这个 Strong 康根洗啊，我们 feel 不到的哦。现在我们每次用 Strong 康根洗啊，我们有吃到一些食物没有用 strong 康根洗啊，我们就会立刻感觉到那个味道不一样去啊，真的是不一样哦。尤其是肉啊，肉类什么。所以你们家、啊、有了 strong 康根一定要用哈，有了康根机一定要用，好、哦。哎，下一次我教你们怎么样这个啊换这个 enhancer， 你们知道 strong 康根要用 enhancer 的吗？啊，要用这个 enhancer 海盐了哈。如果你们家里有这个啊康根鸡了呢，我看一下安排再后一个做给你们了哈。这个水要沥掉是吗？对对，沥掉。OK， 那把东西呢？啊、哦、，OK。来，我们沥掉它先。几点了？四点多了，对，然后是可以放过去的了哈。对对对，啊，其实这个啊，最好是跟刚才这样放啊，只是我忘记放了，忘记放我就随便啦，再捞进去有。没问题，这魔芋很快熟的，没有问题。对啊，就给它蒸一下哦，其实是差不多好的了。你们知道这个有多大锅吗？不会啦，很小啦。你看我的脸呢？你像什么脸？你看这个锅是很大的，比我脸大很多，所以是真的很多哎。所以咯，吃饱饱都能瘦几多，爽啊！我忽然间觉得这个要吃很多天了。哎，你们知道吗？这个。啊，大家在下面啊，谢谢康根 Queen 哈、哦！你看每一次啊，为了要煮这个直播啊，你们知道要准备多少材料，要多少时间嘛？对呀、啊，要准备。啊，对啦，修比亚是锅小，和、哦、食物多，那也是多，是锅太小，哦，所以我们谢谢康根 Queen 哈、哦，谢谢他啊！你看换多么多时间、精力、金钱呐、啊，哦，为了大家能够。一起学习哈、哦。OK， 整个麻辣锅啊的关键就是这一碗东西。有谁喜欢吃这个香菜的？有吗？这个麻辣锅最关键就是这个东西了。喜欢吃香菜的朋友在楼下写香菜香菜，放不进了，放不进了，真的满了。对，我们来看一下啊，这边已经叮叮响了，我们来看一下啊。哇！哇，你看那个颜色，嗯，超爱的，修比亚讲超爱的。那个还要炒吗？还是就是倒进去而已？哪一个？那个肉丸。你要吃吗？要吃就放哦。哦，要。啊，放进去。哦，这样我这个夹回去一下。哎，转错边去。哇，谢谢你们的爱心啊、哦！我们有看到了，谢谢你们啊！咦，讲香菜一流，对，这是最关键的了，我一定没是这样倒进去可以啊。好、哦、，OK， 我从另外一边，我不要遮到镜头。这么一去到那一边就冷嘞，我刚才去到那边又不会嘞。OK， 现在我把这个猪肉丸也放进去，一起给它捞一下了啦。很恐怖，这样，当然是很香啊！这个通常可以吃多少个人啊？你们觉得？
小，要买大一点哦。他还特地买新的给你们看了，那结果还是太小。OK。最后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要下这个了，看到吗？这个香菜就是一定要下的。OK。要什么？没有。然后盖起来，然后关火。我们这个麻辣干锅就 ready 了的。哦，四点多了哈。对呀、啊、对呀、啊。鱼想要吃一个星期。啊、okay, ，可以，可以， okay. 可以。好，这个麻辣干锅，对呢，要盖一下，给它贴一下。其实我已经关火了。啊。OK， 好。现在几四点多了是吗？四点两个字。好了，尖尖的，应该是这边。怪怪的。好啦，我们今天就其实是差不多就告一段落了 ，OK？ 因为现在也4:13了，我们讲明的就是3点到4点，每一个星期六。不好意思，超时了。啊，然后要先讲不好意思啊，因为我不能那种一心二用的，所以我每次做东西我就会比较近 ，OK？ 那我会慢慢去适应 ，OK？ 那最后啊、非常感谢你们的观看。然后广告时间一下，我是 Kangen Queen， 他是 Kangen 师傅。嗨、啊，你们要找水机，要找我们这个 Kangen 水机的，可以联系我们。有了水机的，如果不会用，也可以找我们。然后要换 filter、啊、要买任何 spare part 或者不了解怎么去运用的，也可以找我们。我们电话就在楼上。要找事业的，也可以找我们。对，啊，要了解这个事业，因为什么？做的人也不是很多啊，我们啊两个差不多做，我做6年，他做8年，我们可以讲啦，我自己啦，我不要讲他，我自己是觉得啦，这个 Kangen Water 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事业，没有本钱的，就是不需要你一直去买货囤货 maintain target 一大堆，你有做有，没有做没有，可是最重要的是你得到的是健康、啊、有还原水，你不要讲先做生意先得到健康，然后我们想要、啊、为我们自己跟我们家人、啊、努力一番的话，在这个 energy 可以也可以是很理想的百万事业。OK， 那每次人家讲，哎呀，每个人都讲百万百万，我们是真的做到了才敢讲的，对，而且是没有本钱，我们从头到尾只是一台机，你就可以做这个生意了的。OK， 好啊，还有什么要开动词的？对，我们要开动词，对，那个就是重点了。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话越讲越快？对，越讲越快，不要太啰嗦。啊、不管怎样，非常感谢你们进来。好，要了解生意，要了解产品都好、啊、都欢迎联系我们。OK， 然后星期一，他这个星期一早上11点呢，在我Kangen师傅 page， 我要带大家呢去参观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真的啊，我发现到了，真的，不管这个世界现在疫情啊，多么多人面对困难都好，真的人间是有爱的哈、哦。那我要带你们去看一个比较少人关注的一个慈善的地方，然后我们啊、大家一起筹款去帮忙他们，所以一定要 tag 你的朋友进来，星期一11点早上 okay? ，OK？ 那我觉得我们就关播了哈，不多说了，因为严重超时了。对，好，我们要开动了，再给大家看一 下, 看一下、啊，最后的成品。等一下，我们拍照 update 给你们看。1, 2, 3，哒啦，哒啦啦！想吃的给我们一点爱心好吗？想吃的给我们一点爱心，然后 love，OK？、Okay? 啊，不然
不然我们做到啊，又要直播又要什么，也是很辛苦的呢，是不是？好了，这样子我们就下个星期六同一个时间再见，然后星期一哈，记得关注星期六老板，哎，星期一老板要带你们去一个慈善的团体，好，星期一见。你讲想吃吃不到啊，等一下我再拍出来给你们试吃，好，好，拜拜，拜拜。